那时候还不知道脚筋断，流很多血，好像血流不止，那种痛真的是无人了解。那一带少了一个肌腱的一个功能，那病人走路可能就一瘸一瘸，他就不能够正常的走路。我们慈院特色就是有很多人会捐大体的一个骨头啦、韧带啦、肌腱等等。全球大台的观众朋友，大家晚安，欢迎收看今天的《至为人医守护爱》，我是王春花。在希腊神话故事中，有个第一勇士叫做阿基里斯，他全身啊是刀枪不入的神力，唯独他的弱点就是他的脚踝。让我们看个图哦，这就是希腊神话中的英雄阿基里斯，他唯一的弱点就在这个脚踝啊，所以才会被这个帕洛伊的王子啊给射中这个脚踝。因此，在这个脚踝这个肌腱，我们称作阿基里斯腱，而这地方也是运动时容易受伤的地方。所以我们今天很高兴邀请到台北慈济医院骨科的一个脚踝专家王真奇王医师来到现场，来跟我们分享如何治疗这个希腊第一勇士的个弱点阿基里斯腱。同时也很高兴邀请到陈泽华先生来到现场，跟我们分享他治疗时候的一路的心路历程。让我们欢迎王医师。王医师你好。大家好，我是台北慈济医院骨科王真奇医师。王医师欢迎您。接下来介绍是我们陈泽华先生。大家好，我是陈泽华。欢迎你们大家。接下来介绍今天的空摇团队，首先是临床麻醉科的陈介寻陈主任，第二位是感染管制中心的杨庆辉杨主任，第三位是放射诊断科的萧仲凯萧医师，第四位是放射肿瘤科的常佑康常医师，第五位是骨科的周博智周医师，第六位是心脏内科的谢建安谢医师，第七位是一般外科的庄富杰庄医师。欢迎大家有任何的医疗问题随时都可以 call in 进来。首先我想请教一下王医师啊，这个阿基里斯腱到底是在脚踝的哪个部位，又是做怎么样的功能呢？是，所以我们先看这个图卡哈，那大家可以知道说，这就是我们的阿基里斯腱，那在上端是我们这个小，我们说俗称小腿肚的这个肌肉，也就是我们腓肠肌跟比目鱼肌的这一个位置。那它到往下这个地方的时候，慢慢会形成我们的阿基里斯腱，那再更往下，它会连接到我们的根骨位置。所以阿基里斯基本上是从根骨往上大概5到7公分这一段都是我们的这个肌腱的一个位置哈。那从我们这个看这个模型来看会更清楚一点。好，大家可以看到说这就是我们的根骨，那就是阿基里斯腱，那它就是从这里慢慢往上延伸。好，那就可以看到这个它附着在这个肌肉的地方，那这是我们人体很最初的一个肌腱。是，其实啊，看这个肌腱，其实很多我们看似简单的动作都跟这个阿基里斯腱有关系。那如果这个肌腱受到破坏或断裂该怎么办呢？那我们看一下这则 VCR。喜好园艺工作的陈泽华，平时最大的兴趣就是到顶楼花园种花。在这个他最喜欢的环境中进行再熟悉不过的动作时，竟然发生了惊人的意外。对，楼上浇啊，然后先盖子，然后就滑倒，然后往地上坐。那时候还不知道脚筋断，就有很多血，然后我就在楼上就稍微把它稍微做个整理，哎，怎么不对劲，好像血流不止。然后当时就有一点紧张，就往下来的时候，哎，觉得脚没有力，那时候我就开始心就有慌。受伤后不知道脚筋已经断裂，只感觉右脚无法出力，想要回到楼下的住家，也只能扶着楼梯，靠着左脚的力量慢慢跳回家。家人替他进行简单的包扎后，立刻前往住家附近的医院，但当时就医的过程并不顺利，两次手术不但没有康复，反而让陈先生出现放弃治疗的想法。那种痛真的是无人了解，只有你自己当事人才真正能去体会这种痛的苦。我心灰意冷，我就决心说啊，我宁可不医啊，因为残废没什么，对啊，只是少一只脚而已啊，我宁可残废，我再不接受。在家人与朋友的劝说下，陈泽华鼓起最后一丝勇气，转往台北慈济医院接受治疗。在足踝外科领域有着丰富经验的骨科王真奇医师是这次治疗的主治医师。根据他主诉，主要是之前有受伤，那造成这边的那个肌腱有断裂，有伤口有暴露，所以有先到别的医院去处理。后来给我们看的时候，这边局部是已经有一些化脓的现象，那伤口是裂开的，所以我们判断他是一个需要清创的状态，所以就先让他住院这样子。
过去不好的医疗经验让陈先生一开始相当排斥治疗，没有想到听完王贞琪医师的解说后，他拒绝就医的心房立刻被软化。他那种面带笑容，而且很诚恳的，这样接待病人，那种我吸收到了，就是有点安全感，有点温情，这样一见面就有那种安慰感，那种心我就有点放下来。那是帮我们安排是王医师，我们见面的第一个见面就让他觉得很亲切感。我就跟我老公说安了啊，你可以放心在这边给他医了，你这一只脚有救了，我就跟我老公这样子讲。王医师，我想请教一下，因为刚刚影片中有提到陈先生他是因为意外造成这个阿基里斯腱断掉，可不可以请你跟我们分享一下他当时候是什么样的状况啊？当时候陈先生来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说他这里伤口其实是一个很大，大概6×5公分的一个伤口，在我们的后脚踝的一个位置。好，那在这个部位的话，他的主诉主要是因为铁片割伤，那造成他一个外伤。那之后有在其他医院治疗哈，那做一个清创跟肌腱的一个缝合手术。那可是因为这来看的时候，这边就是一个伤口有化脓跟感染的一个情形，那所以我们研判一开始这样的话，必须要做一个清创的手术，才能再来做一个后续的一个治疗。那看起来的话，在一开始这个伤口，我们一定要努力的给它，我们大概做了好几次的清创了，那这样之后才可以来做一个肌腱的一个移植手术。看起来血肉模糊，想请问一下，因为我常听一些报道说什么运动员啦有阿基里斯腱的一些受伤的一些报道，想请问一下，这个阿基里斯腱如果这样子是什么样的情形，可能造成阿基里斯腱的一个断裂，那又该如何治疗呢？的确哈，在运动也是很容易有这个阿基里斯腱断裂的一个情形啦，通常一般是好发在比如说暖身不足，或者是他后来没有做一个缓和运动。那比如说像一些跳跃的动作，像羽毛球啦、篮球啦、排球啦，好像甚至像足球，比如说像英国足球明星贝克汉，他之前就是因为那个这个阿基里斯腱断裂而造成他这个受伤的一个情形，后来就比较不能够再继续一个踢球。那该如何治疗呢？那治疗的部分的话，目前在基本上这个阿基里斯腱断裂哈，如果是这样没有一个伤口的话，我们在台北慈院的特色就是我们发明一个新的方式，用超音波导引来做一个微创的一个手术。那传统的一个阿基里斯腱缝合手术大概要10到15公分左右，那目前我们可以用藉由超音波的导引，让这个伤口可以在1公分以内就可以完成这样的手术。好，那基本上这样的一个手术，因为伤口比较小，感染率比较低，复原也会比较快一点。好，那而且复健的时间我会缩短到一半左右，一般大概3周就可以开始起来，慢慢的走路啦，那之后就可以开始复健。所以这是个新的技术。是，大家可以看这个那个图哈，我们就是在这边是阿基里斯腱，好，那我们可以在这里画一个红色，这个是一个小小的伤口。那这是我们自己研发的一个器械，那把这个用超音波导引的方式把这个缝线再缝合在这个阿基里斯腱断裂的地方，所以基本上这个伤口是可以到非常小，甚至比国外的一些文献上他们做他们的一些微创的手术都还更小。那所以这是一个最新的一个方式。是，这是一个最新的方式，这是一个微创手术的一个优势哦。对，那还有另外一个新的方式是？那另外就是说在其他的方式，就是说像陈先生的部分就不太一样了哈，因为陈先生的部分是外伤，他不是运动员的一个伤害，所以这种外伤的部分要治疗的部分就不太一样，就不适合用这种微创手术，因为外伤的话必须要把整个伤口清得很干净，那之后才能在后续来治疗。那基本上如果有一个外伤造成一个肌腱的缺损，那我们就要考虑拿别人的捐赠的一个肌腱啊来做一个移植的一个手术。是，所以其实陈先生，我知道你以前是海军陆战队的，很能忍痛，可是知道你之前在其他家医院治疗的时候，听说受了很多苦，甚至曾经想放弃治疗，到底当时候是怎么样的状况啊？因为当时我是在楼顶那个浇花的时候，因为我喜欢种花花草草，刚好不小心就跌倒了，被那个铁片割大了，那时候以为是稍微好像割伤而已，没想到脚踩到地的时候，整只脚都没有力气，那时候我才发现不对劲，就赶快下楼梯叫我女儿赶快载我去比较近的医院治疗。
哎，当时去的时候是四点多搬完，哎，啊，就因为手术房没有开刀房啊，所以要等到晚上十点才动手术，哎，啊，刚第一次动手术的时候，我那时候心情有比较好一点，就是说一个礼拜就应该可以回家了。休息了，哎，那时候想得很天真的，好像一个礼拜就可以回家了。没想到护士那天晚上来的时候，帮我看脚伤的时候，哎，发觉好像不对劲，有那个臭味、异味出来。他就说告诉我说你的脚有溃烂，哎，要赶快叫医生动手术。所以他就通知医生，隔天就帮我开第二次手术。没想到第二次让我太失望了。因为又没有成功，所以那时候我就很怕，嗯，我那时候就心想说，既然医不好，那干脆给他残废好了，嗯，反正少一只脚也没什么，啊，对，当时的情形就是这样，对，啊。那后来是怎么样的因缘来找到王真？当时因为是我刚好亲家他也是慈济，然后他打电话来说，啊，那你那边不行的话，那你就来慈济这边。看看，哎，那时候我就抱着一种一丝希望，哎，说好啊，既然这样，那我就在亲家讲的，我就说啊，去看看。然后当我第一脚踏进慈济的时候啊，看到王医师那种亲切感，那种很细心、很细腻的帮你看看我的伤口，然后帮我解说，那时候我的心情就有缓和一点，然后就。好一点说，好，既然慈济应该不会怎么坏嘛，对，慈济应该很好嘛，对不对？大家讲的都慈济都很好，应该不会说给我乱开刀法，所以我就心就放下来，就给他动手术。是，原来是王医师他视病由亲的态度，让你放心的把自己交给他。其实不止这样子哦，王医师还透过他自己研发出来的方式，用精湛的一个医疗技术，帮痛不欲生的陈先生来拔出病苦，是什么样的独特的方式呢？那我们看一下这则 VCR。陈泽华受伤断裂的肌腱位置就在俗称阿基里斯腱的脚后跟，骨科王真奇医师决定先替病患化脓的伤口进行清创，之后再进行阿基里斯腱移植手术，让陈先生拥有再次正常走路的可能。一旦少了一个肌腱的一功能，那病人走路可能就一瘸一瘸，他就不能够正常的走路。所以后来才想说，因为我们慈院特色就是有很多人会捐这个大体的一个骨头啦、韧带啦，所以肌腱等等，所以我们才会考虑用这样的方式来处理。王医师先将一体的阿基里斯腱植入患处，以骨钉固定根骨，接着连接肌腱与血管。最后缝合断裂处的肌腱，接着整形外科医师再将患者小腿肌肉补在患处，保护阿基里斯腱。8个小时过去，手术顺利完成，而视病由亲的王医师几乎天天来到床前关心他的情形。我每天看到他，每天早上都来看我的病情怎么样，如何，然后掀开来帮我包扎换药，然后又帮我拍照，就是因为看到他这么热心，而且有很诚意的来为我病人来开刀的话，我就心就很感激。哎啊，你看他其实这个已经长上去了，嗯，啊，所以现在就是练习复健最重要了，练习走路。3个月的时间过去，阿基里斯腱的功能在移植后也逐渐恢复，陈先生已经可以靠自己的力量下床走路，同时回到思念已久的家。心里真的很高兴，因为。一好的话，因为第一个我可以回家，对，那种心情真的很好，因为我想念家想太久了。感恩的就是上人，他有给我这么好的一个环境给我居住，哦，而且也有这么好的医疗团队，哦，来照顾我。从健壮的体态到受伤无法自己走路，从求医无门想要放弃患肢，转而遇到良医恢复双脚的功能，再次重返正常生活，这一路走来的点点滴滴，陈先生都感恩在心头。王医师，我以前没有听过这个所谓的阿基里斯腱移植的手术，哎，知道这是你所独创的，可不可以请你跟我们分享一下这样的手术有什么样的好处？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 ？OK，
那在过去，我们如果遇到像这样一个阿基里斯腱慢性断裂，或者是一个大伤口合并一个阿基里斯腱缺损的一个情形的时候，那一般我们可能会选择一个是直接做一个纤维皮瓣的一个或带一个肌肉的一个移植。哦，那可是这样的缺点就是它缺少一个阿基里斯腱的话，我们走路就会少了一个稳定的一个程度。那走路可能就会容易跌倒啦，或者是会跛行。那在另外其他的做法的话，有些人会拿自己的肌腱比较小的肌腱来做一个移植。可是因为阿基里斯腱是我们人体最初的一个肌腱，你拿一些小的肌腱来移植，其实它的效果不会很好，因为它整个的强度啊拉力都不足。那也有人拿一些人工的一个肌腱或韧带来移植，可是因为这些人工肌腱或韧带，他们都是用一些塑化的一个材料来制作。那这些材料如果植入在人体内，它其实很容易有排斥啦、感染啊，而且它很容易再断裂的情形，所以一般来讲也非常少人在使用。那为什么会使用这个异体肌腱移植？基本上异体肌腱就是因为我们慈济的特色，就是有很多很有爱心的人，一些大体捐赠的老师们，他们除了捐赠这个器官啊、心脏、肺脏、肝脏等等来做一个捐赠的移植之外，其实他们也都会捐出我们的骨头啦、皮肤啦，或是肌腱啊。那我就想到这一点，所以我就是拿这个病人捐赠的一个阿基里斯腱，来做一个异体移植的一个手术，那大家可以看这个图，就基本上在陈先生他主要缺损的一个位置就是这一段，那我们就拿一个大体老师捐的这个肌腱，那远端会合并一块根骨，然后把它固定在它原本自己的根骨上面，那近端的地方我们会再把它缝合起来，那借由这种比较完整的方式，它就可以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结果。而且在远端，因为有一个根骨，它可以提供它的血液的循环，所以整个的结果会更理想。那最后我们再合并，就是请那个整形外科的卢纯德卢主任来做一个皮瓣的一个移植的手术，来整个把它盖住这个阿基里斯腱的部分，提供一个保护，这样它这个肌腱等等才能够一个生长。其实这真的是个独创全球的一个技术哦。其实我刚刚在影片中听到说，王先生帮这个陈先生有先做过清创，然后接下来才要等到没有感染之后才能做这个移植的手术，这样整个过程到底是一个怎么样的一个过程啊？是，诚如主持人所说，就是我们的因为在这个后脚踝阿基里斯腱位，它是我们人体伤口不容易愈合的一个位置哈。那特别是肌腱本身又没有一个血液的血管的供应，所以一旦有一个感染啊或者化脓的情形，那就需要借由一个反复的清创哈，因为毕竟我们的抗生素在一个肌腱，它是没办法可以到得到它深层的地方，很难去治疗它的一个感染，所以我们第一步一定要把这个伤口彻底的清创，那就有几次的清创后，然后慢慢再换药，让整个里面的一些组织可以长得比较健全的时候，那这时候才来做一个后续的手术。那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到说，第一步还是要先做一个伤口清创，那后来再做一个这个异体肌腱的一个移植。那移植完之后，因为我们的有藉由骨头的部分的一个融合哈，这些把它固定在一起，所以它也可以有一个愈合的一个情形，就会比较良好。那最后我们会等这个整个伤口的一个愈合，然后肌腱跟骨头也慢慢都愈合了之后，那就可以来后续的一个复健的一个治疗。所以这是个团队的一个治疗方式哦，真的是非常棒。陈先生，我知道你现在状况比之前更好了，可不可以请你让我们看一下你的一个伤口啊？因为知道你现在比之前拍摄的时候走路又走得更稳了耶，可不可以请您让我们看一下？王医师可以帮我们说明一下吗？ Okay, 好，大家可以看一下哈，就是说这个地方就是之前陈先生受伤的一个阿基里斯圈损的一个位置哈，那上面现在里面他的一个异体捐赠的哈，别人捐赠的一个肌腱，那外面就是盖了一个皮瓣，那这个皮瓣的来源是
来自于这个地方，好，这边是一个我们肌肉跟皮脉的一个转移，那这边有一个细细的伤口，那这里面的话就是把这个地方整个转移过去，那因为它有一个血管跟神经的一个存在，好，所以它这边的基本上循环就会比较好。那这个缺损的部分，在这边再用一个那个皮肤的移植把它移植过来，这样就可以完成一个整个的一个手术的部分。是，我知道现在陈先生已经开始在他的复健工作了，请问这复健工作有没有什么要注意的地方啊？复健的话，基本上就是第一个就是要训练他的一个小腿肚的肌肉啦，要训练肌力，因为我们这个走路啊，小腿肚跟的肌肉跟阿基里斯腱是联合在一起的，所以可以借由小腿肚的一个肌力的训练，让这个肌腱越来越强壮。那另外关节的活动度也很重要，因为我们不管之后要做一些比较大的动作，比如蹲或者是一些比较大的活动的一个伸展的话，一定要把这个关节的活动度练习好。是，那想请问一下，就是阿基里斯腱的移植有没有可能有排斥的现象出现啊？在肌腱的这个移植的方面，它比较特别，就是它不像我们一般的器官，比如说心脏移植啦、肝脏移植、肾脏移植等等，他们都需要吃一些抗排斥药物。那在我们人体这个捐赠的这个肌腱、骨头、皮肤，这些都是它相对来讲排斥的可能性就非常低，所以它最大的好处就是不用吃抗排斥的药物。那所以它我们也很几乎没有遇过什么排斥的情形。所以这真是个独创全球的一个技术哦。那我想请陈先生跟我们分享一下你这一路走来的一个心路历程啊。在医疗过程哦，真的我每天都要打点滴，一边一手打止那个抗生素，一手打那个就是止痛啦，不然就是那个什么营养针，都要打，两只手都打的，然后一个下来差不多打好几百个针，然后有时候护士打的话找不到那个针啊，针头啊，因为我已经整个那个筋啊都已经打满了。听说你换药的时候都会怕？对啊，换药的时候因为是晚上，有时候晚上会来换嘛，晚上会来换，我听到那个车医疗箱一来的话，听到那个声音啊，我就满身汗，就发抖了，因为真的很痛，因为他每天都要把我那个洞的口啊，塞那个棉花布啊，把它塞满，所以真的很痛，因为那个是嫩肉，刚长出来的嫩肉，所以很痛。是，那听说这次的因缘让你认识了慈济。对，因为就是我在慈济医疗的过程中啊，因为是一些师兄师姐啊，他们都对我很好，在那边聊天说笑，啊，刚好有那个机缘，他叫我去分享，给大家知道。然后从那一天起，我有立誓说，我如果脚好了，我一定会回馈去当志工。对，是，真的是非常感恩两位专家今天的一些心路历程的一个分享哦。其实真的是非常感恩王医师，他用精湛的技术来替病患来解除痛苦，也感恩我们的捐赠者用他的无私的捐赠，让我们可以让这大爱能够得以延续。更感恩你今天的收看，志为你守护爱，我们下次见，感恩。因为爱心上难空换。咱的感恩惦在这，真心祝福。